不就来了吗，兄弟？你好，老板娘。哎，你好，大哥。我能拿鱼在咱家换个茶叶吗？拿鱼换茶叶？对。大哥，你是卖鱼的吗？我是钓鱼的。钓鱼的？对，我就想用我钓的鱼在咱家换个茶叶喝，可以吗？可以啊，我这里有啊。你是拿什么鱼给我换茶叶啊？我钓的鱼。你的鱼在哪里？鱼还在水里，还没去钓，老板娘。那你说拿鱼给我换茶叶？就是我们彼此信任一下，我今天先把茶叶拿走，然后再给你钓鱼送过来，你看可以吗？喝杯茶来。好的，好的，谢谢老板娘。不客气。大哥，今天你把我的茶叶拿走，明天你如果不送鱼来给我，我怎么找你啊？这个你放心，老板娘，我们就是主打一个信任。要不我给你看一下我平时给其他老板娘交换的这个视频吧。好啊，可以啊，给我看一下。你看一下来。好。这都是我给。这个都是你拍的吗？对，我给其他老板娘交换的。都是在河里钓的鱼啊？对对对。河里江里我们都会去钓。这个鱼大是蛮大的。可以吗，老板娘？那我就相信你一次吧。大哥，你需要什么样子的茶叶啊？这个是小青柑，润和润肺助睡眠的，还有其他的，你看一下，看你合适哪一种。这里有好多茶叶，还有岩茶。就是最近钓鱼有点上火。哦，上火要降火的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降火的可以这个小青柑，这个比较很好的，里面是普洱，外面是陈皮的，这个茶叶很适合你。可以啊，那就拿一罐这个回去试一下。可以啊，这个功效很好哎。来，大哥给你茶叶。这么相信我吗，老板娘？相信你，看你都是老实了。老板娘贵姓啊？我姓卓。姓卓是吧？是。这样，老板娘，要不我们加个联系方式？可以啊。到时候我钓到鱼之后，我联系你。好，可以。这样你也更放心一点。好，可以。来，我扫你来，老板娘。好。好，你通过一下，老板娘。好，我确认一下。那这个茶叶我真的拿走了哦。可以啊，你拿走。我们又来给卓老板娘钓鱼来了，各位大哥。最近天气比较干燥啊，有点上火了。昨天喝完，卓老板娘的小青柑下火效果非常棒啊。今天我们打算来钓一点这种鲫鱼拿去送给他，表示一下感谢啊。上钓位开干，地羽毛打窝颗粒啊。诱鱼效果确实杠杠的，哎，先把鱼给它诱过来，高里头，2勺，足以暴富了啊，兄弟们！饵料我们用的这个今晚吃鱼2代，这个添加蓝吉林鸭粉、赤尾星、冻干红虫啊，冬季钓这种大板筋效果非常的不错啊，是非常的简单。水搞里头，5指伸开，均匀搅拌。杆子我们今天还用一只钓鱼网的葵天型小中和，一只5米4的小胆杆啊，兄弟们，线轴先搭配个1+0.6啊，先找个底来，抛下希望的鱼竿啊，周里老板娘，今天的风浪有点大，兄弟们。风浪越大，鱼越贵啊！这不就来了吗，兄弟？哇，这么有力气的！终于了，各位大哥，是什么鱼哦？哇，乖，双尾，兄弟们！哇，乖，这鱼情这么暴躁吗？这叫我如何应对啊？来吧，第一竿就整个双胞胎啊，兄弟们！我去，这第一竿就双胞胎啊，全是这么大的。来了！哇，这个大！哇，乖，这么有力气的，快到碗里来！漂亮，真的漂亮！手里，哇，又来了！哇，
这个差不多有个2斤多啊，兄弟们，快到碗里来！各位大哥，这条大板子差不多有个2斤多啊，兄弟们。手里老板娘来了，哟，终于了，各位大哥，这手感没治了，快到碗里来，进来吧你，漂亮。已经开始出现连干状态了吧，兄弟们！看样子今天还真是一个钓大板子的好天气啊！走你老板娘，又来，自己进来吧你！有点暴躁啊，各位大哥！看我们今天能给老板娘钓多少这种大板子啊！走你老板娘，又来了！哇，兄弟们，这大板子钓的舒服，嘿，又来了，来了，兄弟，快到碗里来！这条板子差不多有个2、3斤呀，金黄金黄的。好了，这就我们的收干鱼了，兄弟们，我们就收了。老板娘的鱼我们已经搞到了。接下来我们进入给老板娘送鱼环节啊！老板娘，哎，我钓到了！哎，你好，大哥，我给你送鱼来了，老板娘。帮我送鱼来了？对，这么有诚信啊！是，太有诚信了吧？你那么相信我，肯定也不能让你失望。谢谢，太感谢。走，我们看一下鱼在门口。鱼在哪里啊？门口。好，走啊。好，看一下。老板娘，看我给你钓了一些鲫鱼，你喜不喜欢？哎呀，喜欢，太漂亮了，漂亮吗？这么多啊，大哥，你钓鱼太厉害了，给你点赞。点赞。是这个鲫鱼，想想，哎呀，我是厨师哎，我这个鱼可以焖荷包蛋啊。真的假的？你还是厨师啊？是，这个鱼可以焖荷包蛋，做汤做出来的汤很白，这种我太喜欢了，好漂亮哦。那夜晚我有没有这个口福啊？吃一下你的鲫鱼汤。下厨啊，我太喜欢了，谢谢大哥，这么有诚信。那你就去拿个盆子过来，我装过去。给我。对，都给你，真的都给你。好，太感谢了。都拿了你的茶叶嘛。啊，这鱼全部给我的吗，大哥？对，今天特地给你钓的。这么多哎。没关系的呀。这样太不好意思了吧？没事。拿一点茶叶还给我这么多鱼耶，太感谢了。啊，你自己抓。好，我自己抓，抓给我啊。嗯，你自己抓。太感动了，你钓鱼太厉害了。我钓鱼还是有2把刷子的啊。是吧？那么多啊！哎呦，我不好意思，不要拿这么多。都给你，特地给你钓的。看这个是很美味的煲汤哦，红烧也太亮了，这个太感谢了。都是。那我提走了哎。好，提厨房一处理一下。好，晚上到我这里吃饭，我做美味的鱼汤。不用，老板娘，太客气了。这样子我太不好意思了。没事。到我这里吃饭喝鱼汤。不用。我这么多鱼，你太有诚信了，太感谢了。下次有机会来我这里品茶，我的茶叶任你品，任你喝。好的。我这样子的太不好意思了，真的。没关系的，老板娘。那这个鱼我就送到了，我就先回。先回。好吧。到这里吃了晚饭回。不用，吃晚饭不用了。我做鱼汤给你喝。不用。你亲自钓的鱼。真不用，老板娘，我下次再来，好吧？下次我没茶叶喝了，我再过来给你换，好吧？随时欢迎。好嘞。好，那我就先走了，老板娘。好，那就拜拜。好嘞。好，再见。嗯。